在南北朝统一美术里边，有一个门类有了突飞猛进的发展，这个呢就是瓷器。这个时候的瓷器已经广泛的深入的进入了人们的生活，人们的生前以及死后都和瓷器有了密切的关系。做名器我们不说它，生前包括餐饮，包括存贮，包括盥洗，甚至一些文具，都有可能是用瓷器做的。这个时候的瓷器的装饰手法已经很多了。我们现在知道的，中国陶瓷的主要的装饰手法，在这个时候呢，都出现了，而且品种上呢，看起来呢也是很多了。不仅有青瓷，有黑瓷，而且呢，还有了新出现的白瓷。如果说是产地的话，那么当时呢，南方还是主要的产地，而且呢，这个时候的陶瓷成就，主要是由南方来体现的。北方，它的烧造瓷器的历史呢，很短，在这个时候呢，数量比较少，质量呢，通常也比较低。尽管如此，北方的瓷器的文化内涵，特别在装饰上，体现的，就它的文化内涵呢，往往是更丰富的。先来说，成就比较高的南方的瓷器，这里呢，主要是，青瓷以及黑瓷。在这个时候，江浙地区，主要指的是。这个浙江省的全境，和这个江苏省的南部，这是呢中国的陶瓷的主要产区。特别是在三国西晋的时候，这里的瓷器生产相当发达。以后呢逐渐的转入了萧条。它转入萧条，是和在东晋南朝的时候，其他的地区也有了比较大的规模的陶瓷制造有直接的关系。因为陶瓷这个东西啊，它本身价值不是很高，而且呢很尖脆，又很沉重，很难运输，又很容易破损。它呢如果不是特别好的瓷器，销到很要去很远的地方的话，成本会很高。当年的情况我们不说，就是在现在，运陶瓷呢，就是它的这个折损率，可以规定到50%，就是它很容易破损。当年的条件呢，那就更差了。所以瓷器呢，当地价格比在北京买要便宜得多，就是这个原因。因为你自己带的话也很难，要。由于各地都在烧陶瓷，所以呢，导致呢，对，以越窑为代表的，江浙的陶瓷呢，它的生产份额呢在减少，生产份额一少，自然呢，生产积极性也不高了，造型装饰的更新，也是在明显的在减弱。说。几个代表性的瓷窑，他们呢，都是在浙江地区的。一个是瓯窑，瓯是我们古代对温州一带的简称。瓯窑的瓷器啊，它的历史比较早，东汉的时候呢，就已经出现了，而且呢，它中置的时间呢也很晚，一直到元代的时候呢，才中止。这里呢，主要烧那种淡青色釉的瓷器。这个窑厂啊，在以后也发挥着很重要的作用。再一个是婺州窑，婺州呢，指的是金华。金华现在以产火腿有名，当年是造瓷器很有名。这里的瓷器呢，它也是开始于东汉的，中置的时间呢，比元还要晚，到明。这里的釉色要比那个瓯窑呢，要丰富，有青瓷，
也有酱色釉的瓷器，此外呢，还烧一定数量的黑釉瓷器。梧州窑这里的瓷器产量虽然不是很高，质量虽然不是很高，不过呢，当地它对陶瓷的发展应该是有大贡献的。就是化妆土的启用。什么是化妆土？就是一种和胎料一样的瓷土，不过呢，它是经过反复的淘洗的，是很细腻的。把它呢，做成这个加上水，变成这个泥浆，把它这个泥浆呢，施挂在这个陶瓷坯体的那个陶瓷的坯体的表面，然后呢，用它来覆盖那些比较深的胎色，来覆盖那些表面不太平整的胎体，这样呢，能使这种用大部分比较差的胎料做的瓷器，也能够产生比较好的装饰效果。这个呢，是化妆土的功用。当然，我们不能说，现在就是我们还没有证据表明，这个欧窑呢，是发明化妆土的这么一个产区。不过呢，到现在为止，我发现的，最早的采用化妆土的瓷窑，还是欧窑，还是这个梧州窑。德清，是在浙江的北面。这个呢，它是以造黑瓷为主的，因为一般瓷窑啊，都是烧青瓷，或者以烧青瓷为主的。德清窑呢，是以烧黑瓷为主的，有青瓷，但数量很少。一般的瓷窑烧的黑瓷啊，都是比较粗糙的，不过呢，德清窑的黑瓷往往有很精美的，比如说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一件。越窑，这是一个在这个时期，一直在很就到了以后的唐代，甚至到了宋初，都是中国最重要的青瓷窑厂。它的窑址呢，是在宁波绍兴这一带，在宁绍平原上。这个瓷窑的重要是在于什么呢？首先，这是我们现在知道的中国最早的青瓷产区，而且呢，它的窑址面积很大，方圆就是面积很大，而且呢，瓷窑遗址很多，此外呢，它这里的瓷器青瓷，长期代表了中国瓷器的最高水平，越窑的重要的是在这里。越窑在三国西晋的时候，它的发展很迅速，以后呢，就是开始逐渐的有些低迷，有些衰退。我们来看一些陶瓷造型。这是扁壶，这是熏炉，也叫香薰。这样的东西啊，在当年似乎很流行。我们不仅在大墓里发现了，陆续就有发现，而且呢，在一些石刻上，在绘画上呢，也能见到他们的形象。造型，还有一些呢，是在模仿动物的，比如说，这样的器物，这个呢，叫虎子，据说呢，它是那种逆器，就是男性的专用的逆器，但是呢，有人认为呢，它可能是用来装水的。烛台罐儿。小熊，这小动物啊，那个
眼神跟人完全一样的，特天真，特无邪，特好，不像是这个大动物。那个动物大了以后，那表情啊总是特冷漠，这个特好玩儿。烛台，水鱼。如果让容器，包括了器皿，它呢，处处不放动物，这是很难的。不过呢，一些非主要功能部位，经常能够是仿动物的。比如说，这是那个壶的那个壶嘴儿，我这个时候叫做瘤，瘤呢，这是个羊头的，还有鸡头的。这是一个杯子，杯子的把儿呢，是鸟形的。刚才我说过刻画纹，这就是刻画的花纹，而且是连瓣纹样。这个是蛙形的，这还有腿儿。蛙不漂亮，不知为什么，在这个时候呢，会有这么多的蛙形。这个足呢是熊形的。这个时候还有一些新的陶瓷器型出现。在出现的新器型里边，这种是特别受关注的。因为啊，它呢，被判断为是用来饮茶的。中国的茶，是特别有名的。这是中国文明的一个重要标志。不过呢，这个东西到底是用来饮茶的，还是用来印酒的，这个很难说。因为呢，像这样的形式，就是带，上面是一个碗。底下带一个托这个形式呢，唐人说，这是他们的发明。这个时候反而分得很清楚，南方人呢，典型的饮料是茶，所以呢，北方人呢，骂南方人说他们是茶奴，南方人、北方人呢，他们的主要饮料呢是奶制品，所以呢，我们叫的酪奴，奶酪那个酪，说这个我们叫做酪奴。这个我们看三个图呢，是一类器物，看的是这个时候的造型的变化，这是比较早的，这个是西晋的，这是东晋的，这是南朝的，我们可以看到啊。造型呢是逐渐的是由矮变得比较高，器体呢是逐渐的变得修长，这是当年的造型的一个总的趋势的一个缩影。我要做一个解释，在书上啊，这个图有印错的，好像这两个图就是印重了，是吧？所以呢，就说起来呢，好像是这是我的不对。我的就是我自己叫的不严。这样的器物我们现在还在用着。在一些低档的那种自助餐，在学生食堂，还会就是在我们的食堂还会用这样的东西。这装两块肉，这装点凉菜是吧？装点什么小菜之类的，就是所谓的格。那这样的器型就是在那么早就发现了。这是当年的一种比较典型的器型，就是烛台，羊形的。我们讲这个时期的造型的变化，逐渐变得清秀修长，
是一个趋势，这主要趋势。还有呢，就是早期的器型呢，是比较丰满的，比较端庄的；晚期的器型呢，是变得比较清秀，比较的灵动的。这个呢就是个例子，这是西晋的，这个呢是东晋的。讲装饰，装饰一般说起来呢，也是三国西晋的时候呢，做的比较精细，以后呢变得比较粗放。这是刻花的，上面呢有连瓣纹。在这个时候的植物纹样里边，还有一种纹样呢叫做忍冬，就是所谓金银花的纹样。这个纹样呢，这个呢就和它很像。连瓣纹，注意一下，就是这个的，就是这里，这是南方的，这个地方呢叫髻，是用来穿绳子的，南方和北方做的这个髻，往往形象是不一样的。这个呢，显得它比较的单薄，显得比较轻巧。看北方的，一会儿看到呢，就是它比较厚重的，叫雄放的。印花，印花的做法是这样，就是做一个印模，在这个上面呢，在器物表面呢反复的压印，像这样，这是印花的。这是连珠纹。这个连珠纹呢，它做起来也很简单，就是在皮体没有干的时候，拿个小管子戳，一戳一个。这是堆贴的纹样。有印花，有刻画，有堆贴。贴花，做法呢？就是拿一个花模，这个花模呢是阴纹的，就是花纹呢是向里面凹进去的，然后呢扣出一个花纹来，贴到这个器物表面上来，器物表面的这花纹呢就是凸出来的。这个时期，特别是在欧窑，比较常见的装饰，叫做褐斑或者叫做点彩，它呢，就是用含铁量比较高的这种料，在器物上呢，点几下，并不漂亮。彩绘。堆塑，这是花纹是先捏呢，然后在这个器物表面呢贴出来的。在堆塑的器物里面，最有名的呢，是三国西晋时代越窑的这种堆塑罐，也被称作谷仓罐、浑瓶之类的。这种器物它不是实用的，是名器。虽然像个容器，但是呢，这个盖是揭不开的。上面呢，有各种楼阁，有各种人物。当然，这个人物呢，都是一些仆人。这种还有各种动物，都是鸡鸭猪狗之类的。这是希望墓主人在阴间还享受着这些仆人，还有这种鸡鸭供他吃。这是墓碑。这个要稍微说一下，因为啊，现在呢，就是在做文科的这个，因为在做文史类的，特别做史类的，一个公认的最流行的学问，一个公认的最复杂的学问，就是搞这个中西文化交流。
所以呢，比如做艺术史的，做历史的，大量的人呢，在做这个中西交流。这个题目我要说的是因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啊，我遇到了这么一个状况。当年我去那个博物馆参观的时候，那个博物馆的馆长呢陪着我，那个博物馆的馆长呢是一个很有名的一个考古学家，他就说跟我说，你看这个器物啊就是中西交流，怎么呢？这个人啊都是大鼻子，因为这个鼻子反正咱们不长是吧，大鼻子。我这个特别，他这个说法呢我感到很佩服，佩服在于什么呢？他就不多想想，这个器物的高度啊一般是50多厘米，这个小人呢，你这么高，人头呢就这顶多这么大。如果表现鼻子的话，一捏肯定是个大鼻子，是不是？就是就是你不能够看形象，还得考虑制作。现在搞考古的人呢，他们特麻烦，麻烦就在于什么呢？几个大师都在说，我们做的东西要客观。不能够就是带任何这个人为的色彩，可是他不想想，当年他们的制作，是有人的色彩在里面的，而且呢，这个你不能够光从这个形态上呢，来区分形象，像这个要如果你不考虑制作的话，这显然是外国人，但是你要考虑制作的话呢，显然他不是外国人。说过南方，再来看北方。北方的瓷器，它呢，出现的比较晚，现在知道呢，是在北魏中期以后，才开始有瓷器，在当年，经济很发达的山东，河北的南部，发现了窑址，不过呢，数量很小，而且呢，窑址的面积也很小，它的青瓷，一般来说呢，比北方差了很多。胎体比较厚，质地呢比较粗，釉色呢还往往是偏黄，甚至偏褐，而且呢它这个釉呢容易剥落，尽管如此，北方瓷器呢还是有特点的，和南方的比起来，它的造型往往是更挺拔的，更看重复杂的空间变化，如果讲装饰的话，它的精品装饰往往是立体化的，而且呢，是特别的华丽。这种情况呢，应该是和北方的上层对西方文明的倾慕有直接的关系，因为这种造型比较挺拔，装饰的立体化，这个呢，都是和西方是有关系的。在北朝的最晚期，北中国呢又成为两个部分，一个是北周，一个是北齐。北齐呢在东边，北周在西边。东边呢，它经济比较发达，东边呢人比较灵巧，所以这就导致呢，北周的产品质量呢明显的不如北齐。这是北周的，这是北齐的。而且呢，这个是发现在北周的王陵里的。在当时的北方也出现了一些比较好的青瓷，比如说这个月，因为它形体很高大，这个呢，高60几厘米，所以呢，它经常也被认为是这个时期的中国瓷器的代表。其实这样的瓷器呢，南北方呢都有出土，这个呢就是时间比较晚，但是呢做的比较好。你看南方的北方的技就比较拙实，跟北方人似的。当时还有一些器物呢，是在陶瓷之间的，就是它呢，像是瓷器，可是呢，胎呢，不是那个纯粹的这种磁石加高岭土，烧成的温度呢也不是很高，
尽管这样，可是这个时候呢，一些这类器物呢，他们还会有一些很精妙的装饰，这个是特别有名的。他出土在当时的一个大人物墓葬里边，就北齐的一个大人物叫范翠，范翠墓里的。表现的形象呢，造型就本身就很怪，这是个扁壶。这种扁壶的样子呢，和当时的地中海的器物很接近。表现的花纹呢也很好玩，就是跳舞。当时的北方中国一直到唐代的时候，都流行一种舞蹈，而且是宫廷舞蹈，就是所谓的胡旋舞、胡腾舞，就是那个人呐，跳舞者不断的转圈，不断的腾跃。这在当年的北方上层特别的流行。据说这个跳这种舞蹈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安禄山。有一本书叫安禄山事迹。这本书呢说安禄山啊他上秤一称三百多斤。尽管三百多斤，但是呢这人他能跳舞，能够跳舞的时候呢能够旋转如飞。可是呢平常走路的时候呢不行，他肚子太大，三百多斤肚子太大，就有两个人呢拿一个丝带子，一块大丝绸，把他肚子拖起来，一边一个拎着他的肚子走，跟那个是两面印花的。这个时候的北方最有意义的瓷器是白瓷。白瓷呢按照现在看的资料呢它出现在北齐的晚期。作品很少。不过呢白瓷的出现意义很大。它的出现呢不仅仅是为陶瓷又增添了一种重要的釉色，而且呢它对以后的中国陶瓷装饰影响很大。因为以后啊中国陶瓷装饰逐渐的转为了以彩绘为主。彩绘它的底子什么颜色，对彩绘的效果呢影响是很大的。为什么我们画画一般是在白纸上画？因为白纸呢能够比较完美的体现各种色彩。如果是你要是在黑纸上画，那么呢体现的不好。在绿色纸上画也体现的不好。以后的就是这种白的釉色的出现，它对以后的中国陶瓷的装饰影响很大。不过白瓷出现呢是有问题的，就是说北方陶瓷历史不悠久，陶瓷传统不深厚，陶瓷技艺不高超。可是呢白瓷却首先出现在北方，因为白瓷啊它的釉料和这个青瓷和黑瓷差距不是很大，主要就是含铁量的多和少。如果呢把含铁量控制在1%或者1%以下的话，这样呢能够烧成白瓷。如果是3%左右的话，这个时候呢是青瓷。如果3%以上的话呢，这是黑瓷。白瓷就是做釉料的这个那个釉料呢它的这个制备是需要比较高级工艺的，可是呢它却首先出现在北方。这个情况呢显然是和当时的一个特殊情况是有关系的，就是当时的北方统治者呢都是来自北方草原的少数民族。他们呢北方草原的少数民族早期呢都曾经信奉过萨满教。在萨满教的这个传统里边，就我指的是北方草原的这个传，就是这一支的传统里边呢，白是吉祥的忠诚的颜色。所以北方少数民族呢他们对白色呢有特殊的喜好。这个呢是导致北方白瓷首先出现在北方的一个基本的原因。这是萨满。萨满呢现在北方呢还有，比如说我当年在黑龙江下乡，黑龙江当时呢就还有一些跳大神的，那就是所谓萨满。这是当年的萨满。
由于做成白胎白釉，这个呢需要这个比较高的工艺条件，北方呢还并不是很具备，所以呢早期的一些白瓷釉色呢往往还是偏黄的。刚才我说过记忆的事儿，你们看这个多壮，和南方那个根本不一样。